Hello， 大家好，我是张扬，欢迎来到海洋24在线杂志今天是我们第一期节目，很高兴与大家见面。其实创作这么一期关于时尚、关于潮流、关于体育，特别是关于篮球这么一个在线杂志的想法呢，已经由来已久。一来说呢，因为我个人对于时尚潮流方面非常感兴趣，那么另外一点呢，就是说，因为我个人的工作性质关系。跟娱乐、跟体育，特别是跟篮球 NBA，有很大的关系。所以说，海洋24在线杂志就应运而生。那在以后的日子里呢，我们会定期不定期的与大家分享关于潮流、关于时尚资讯，以及一些时尚潮品的推荐，包括球鞋的评测，汽车的评测。那我刚刚也讲，因为我个人的工作关系，我们也会经常会有 NBA 的球员来做客节目，来分享一下。他们对于时尚潮流的看法，以及他们一些个人私藏的潮品的，与大家一起分享。那如果大家有什么想看到、想知道关于时尚、关于潮流的方面的信息，也欢迎大家跟我们联系。每期节目最后呢，我们会把我们的联系方式，包括我们的微博，包括我们的 Instagram，的 account 会留在节目下方，欢迎与大家沟通。那闲话不多讲，今天。我们这期节目是关于球鞋的介绍。那既然今天是第一期节目呢，那我们也为大家带来一款大牌的球鞋。相信很多朋友看到装上这个鞋盒，已经了解到了。没错，今天我们给大家介绍的是呢，法国著名的鞋履设计师Christian Louboutin， 国内把它翻译作红底鞋，或者简称叫 CL。在我们正式介绍这款球鞋之前呢，有一个 side note， 也就是说有一个小的我个人的小意讲，因为很多国内的朋友对于著名设计师可能非常推崇，对于他们的产品，对于他们的设计也很喜爱，但是可能由于这个语言原因呢，经常设计师的名字可能发音不会太准确。但是我个人觉得，如果大家对这个设计师很喜爱的话，我觉得大家应该做一下功课，那就是说学会他们名字的正确发音。因为我相信大家也不希望别人把你的名字发错。OK，Christian Louboutin， 法语名字。那说到这个名字呢，其实真的是当今时尚界，包括特别是在这个鞋履界，它是一个至关重要，也是说大家不能不知道的一个名字。因为这个 Christian Louboutin 从电影明星到娱乐明星到体育明星，不管是可能奥斯卡的红毯、格莱美的红毯，包括大大小小我们日常生活中我们见到时尚达人的街拍，这个红底鞋 Red Bottom，right， 可以说是。不管是明星也好，还是时尚达人也好，这个鞋履收藏中必备的鞋款，所以说他也是说可以说是当今这个时尚界制作鞋履的设计师中最有名的一个。那其实Christian Louboutin 是由Christian Louboutin 本人在1991年在法国设立，那他本人之前呢有在 Chanel 香奈儿以及Yves Saint Laurent。也就是说圣罗兰工作的经验，那这过去20多年中呢，它已经成为世界这个鞋履品牌中的一线品牌。当然它主要是以女鞋为主。那其实在它的男鞋系列呢，其实只有短5、6年的发展时间。它的第一个男鞋系列是在2011年的推出。当然虽然时间很短，但是说一推出立刻就获得了巨大的反响跟轰动。那就是说，不管娱乐明星、体育明星也好，还是说日常的时尚达人也好，对他也是推崇至极。这里有2个小故事啊。对于为什么他会推出男鞋系列，现在坊间有2种传说。那第一种呢是说，像其他各种大牌一样 ，Christian Louboutin 也会有一个高级定制系列。虽然他是做鞋。因为像很多其他，比如说Dior， 比如说 Chanel， 除了成衣系列之外，它还会有接受高级客户的个人定制。那其实 Christian Louboutin 也不例外。他们在法国呢有一个自己的工作室，会接受高级客户的，就是说量身打造他们想要的或者为他们专门设计想要的鞋款。
那么2011年的时候呢，有这么一位高大的女士了，来到这个工作室，那要求这个 Christian Louboutin 本人呢帮他设计一款鞋，并不是因为说这个设计有多特别，而是因为说这个女士的脚很大，是有13码半，也就是说是欧码的4647的样子，可能是一个很高的女士了，那这个鞋做出来，而且它要的是平底。那这个鞋做出来之后呢，由于种种原因，这个女士并没有购买。那 Christian Louboutin 本人呢就不想浪费掉这双鞋子，于是他就把这双鞋子呢送给了他自己的一位好朋友。那他的这个好朋友呢又转而把这双鞋子给了自己的先生，因为它太大了。这是第一双男鞋的由来。这是一个传说。那第二个传说呢，说是因为这个英国著名的流行歌手叫 Mika，他要进行巡回演出，那他就来到 Christian Louboutin 这个公司，然后要求这个 Christian Louboutin 本人帮他设计，就是说这个巡演设计鞋子，也就是说是第一个男款的男鞋诞生，是这样诞生的。所以说不管说这两个故事到底是哪一个是真的，或者说是哪一个是更可信，我们不可置否的是说，当今时尚界 Christian Louboutin 特别是在男鞋界，它可以说是独树一帜的。那好，我们开始介绍这款鞋子。今天我们介绍这款鞋子呢是 Christian Louboutin 的一个经典款男鞋，因为说实话这个。CL 的鞋子真的价格不菲，那很多朋友可能说，budget 预算有限，那其实我建议，如果说真的喜欢这个红底鞋，建议去购买它的经典款。那今天我们介绍这一款鞋呢，叫做Louis Big Flat，其实就是说到这个 Louboutin， 还有一点要说，就是说它最经典，人们先想到的，包括很多明星去演绎的，就是它的柳钉，对吧？或者说他们叫 Spike。对，就是柳钉鞋。那今天我们介绍这款呢，就是它的经典柳钉鞋之一。这双鞋我是在他们的在线网站购买，当然纽约这边会有 Christian Louboutin 的男装店，国内应该是在上海，去年刚刚开的一家男装店。有兴趣朋友可以去拜访一下。我们现在来打开做一个 unboxing，OK，鞋盒子。那打开之后呢，希望大家可以看清楚，这个是柳钉，因为他们做的真的很细心呢，这些大牌会不知道大家能不能看清楚，这个是在鞋上的柳钉，就是万一如果鞋子出现什么问题，或者说这个柳钉掉，这样的话你会有一个 backup， 会有补救的机会，对吧？而且这个东西做的真的很细致，因为在每颗柳钉上面都会有这个 CL， 也就是 Christian Louboutin 的一个 initial， 它的名字的简写。这是柳钉，OK， 这条呢是一条额外的 extra 的 shoelace， 也就是说是它的鞋带。因为之前我的记忆中前几双鞋子我拥有的话，是没有这个多一条的鞋带了。那可能说这是一个新的改进吧。当然这个是黑色，因为鞋带本身的鞋带是白色，这样你有一个其他 option， 有一个其他选择。其实这个也是一个蛮贴心的做法。鞋带柳钉，然后这个就是欢迎卡，这个是他们的 logo， 一个红色的鞋底，欢迎卡，然后这个就是你的 invoice。其实这里面我要提到的是一点，就是说欢迎卡、保养须知这类东西，没有太多需要讲的。其实有一点我需要讲的是，现在真的做的很贴心了。因为之前会简单送一张发票给你，就是说你的收据给你，但现在来讲呢，我才刚刚发现，因为很多时尚潮人们非常喜欢鞋，非常喜欢球鞋，那当然他们也会不止一双球鞋。那当然有很多朋友喜欢把自己的鞋子放在鞋架上展示在外面，那当然也有很多人呢喜欢出于保护的目的或者怎么样，他们会把鞋放在鞋盒里面储藏。这样其实带来一个麻烦，就是说每次你要去找鞋的话，除非你会记得你把每一双鞋放在哪个盒子里面，然后特别是同品牌的鞋子，那鞋盒可能都是一样的，那就很难去找。
那现在这个 Christian Louboutin 他做了一个，这些很多其实朋友已经在做，国家在家里去拿打印机会把它打印出来。那他现在已经给你设计好，就说你的鞋子的名字、样子，那这样你需要做就是拿剪刀把它剪下来，贴到鞋盒的背面。这样的话，就是每次你去找鞋的话就非常容易找，这个也是个很贴心的设计。OK， 这个是鞋子，我们来看鞋子本身。OK， 这 Christian Louboutin 的这个是 dust bag， 也就是说的这个一个保护的包。Let's get this out of the way. OK， 鞋子我们把鞋子拿出来。OK， 大家看柳钉。其实这个鞋款呢叫做，这是他们最经典的鞋款，也是他们就是最初推出的男鞋鞋款。这个鞋款鞋型的样子呢，其实不带柳钉的款，就是叫做 Louis Flat， 这是它的名字。那当然就是说这个鞋的 sneaker 的名字叫Louis Sneaker。那当然就通过不同的鞋的样子，有柳钉没有柳钉，或者是只有。你看这个是不规则柳钉，其实它还有一款的鞋子叫做 Louis Spike Flight， 那个是就是说尖的柳钉，这是他们经典鞋款。然后给大家展示一下这个球鞋，这个配色是最经典的，其实我个人也蛮喜欢的一个百搭的一个配色，就是黑色、白色跟银色的柳钉，鞋子本身。其实蛮重的，鞋子本身会蛮重，但是大家看不规则柳钉，然后这一面呢是 Christian Louboutin 的一个标志，一个 logo，当然还有需要展示，就是说这个 right bottom， 这个 right sole，红色，这是他们家就是最著名的一个标识。那当然这个是 sneaker， 就是球鞋。其实很多朋友，如果特别是女性朋友，你们如果有就是 Christian Louboutin 的高跟鞋的话，其实它那个高跟鞋下面这个红色其实是会被磨掉的，因为还要说到它这个灵感来源，因为它这个Christian Louboutin 创作红底的来源是由于这个指甲油，红色的指甲油，所以那个走长时间会磨掉，而这个 sneaker 呢。因为这个是橡胶材质，所以说时间长了不会说因为这个摩擦会把这个红色磨掉，这是一个区别。那其实多了，其他东西不用太多说。这个是后面下面写的是 Made in EU， 也是 Europe，就是在欧洲生产的。虽然是法国品牌，但是其实所有的 Christian Louboutin 的工厂是在意大利，所以说这个是在意大利生产。一会儿呢，我会做一个这个 on fit， 就是说穿在脚上给大家展示一下这个效果。其实我觉得真的是蛮经典、蛮百搭的一双鞋子，而且牛仔裤或者穿短裤都可以穿。我也曾经也见过街拍，很多时尚达人们把它配作西装下面，就说这是一个 statement piece。怎么讲？就是说向人们展示你的时尚品味的一双鞋子，所以个人很推荐。然后它的质量也会很好。当然，国内说实话，因为这个球鞋，因为这个品牌原因，可能在其他网站也好或怎么样也好，会有很多的仿冒品，但是说真的，真鞋跟假鞋的质量真的无法同日而语。Anyway， 这双鞋刚刚我也提到，还有一双经典的鞋子叫做 Louis Spike Flight。我这个也在拿，这个已经不是新鞋了，这个我因为自己有穿。这是另外一双，看这个柳钉效果不太一样，但是鞋型是一样，都叫 Louis Sneakers，right？那这个呢，就是说。全柳钉其实也是蛮经典的一款，
就这样2款鞋。那么现在我为大家做一个这个上脚测试，希望大家喜欢。OK， 那现在为大家做一个上脚的演示。像我刚才说的，其实这款鞋真的还是蛮百搭。OK，今天是我们第1期节目，希望大家喜欢，也希望大家喜欢我们今天的这个球鞋推荐。那以后呢，大家有什么想要知道、想要看到的关于潮流、关于时尚方面的资讯，以及球鞋方面的资讯，包括其他的时尚潮品，那欢迎大家跟我们联系。我们的联系方式呢在屏幕下方，欢迎大家跟我们用微博或者是 Instagram 联系。那今天的节目先到这里。Until next time, bye.